70年代初，香港經濟蓬勃，興旺，工商業發達。喺呢個大時代入邊，有兩個可愛嘅小朋友出咗世啦，展開佢哋人生豐盛嘅旅程。兒童時代嘅 Leslie， 細個已經相當好用地，可謂玉樹臨風，更已經有豪邁不羈嘅一面，而且經常登台演出，深受鴨脷洲歌迷嘅愛戴。長大後醉心表演藝術，對演繹少數民族有極高嘅造詣。至於 Jacqueline， 童年時代嘅佢已經極具表演天分，鍾意企喺度指人哋嚟表演。你睇下幾咁可愛。而進入咗少女時代，佢更加擁有苗條迷人嘅身段。哇！婀娜多姿。而佢為咗想鑽研飲食嘅真諦，下咗不少嘅苦功，卒之練成今日強健嘅體魄。1995年，喺緣分安排之下，佢兩個不約而同咁加入咗規模宏大、與時並進、全港首屈一指嘅女青年會大家庭。由於佢哋都擁有強健嘅身軀、優美嘅身段，所以江湖上都稱佢哋為一對璧人。更加喺回歸之前嘅中秋晚會上邊首度合作，一炮而紅。然後佢哋就749個月之後， Leslie 作出本世紀最堅毅又殘酷嘅求婚方法，參加毅行者行山籌款活動，用咗3日2夜45個鐘頭不眠不休，由西貢行去屯門，為咗喺終點度送隻戒指仔俾 Jacqueline。結果就有咗你今晚，有咗今晚呢一餐啊！萬千星輝賀新人，現在開始。世上是你要我今世盡變得多理想，哪管他朝怎麼模樣，同向若有你不管路長，是你叫我
我得到信心，給我方向。如同晨光中身心溫暖，如同微風驅走我困倦。親愛的你，仍然清新的空氣，令我歡欣喜極。如同晴空使得心愛我，如同繁星將黑暗照亮。來日到千年，陪伴每天，有你而多。愛着你，有着你，我願意將真心真愛全部給你，唯願能共你分享喜與悲。世界走到盡頭，有你愛着你，諗着你，你我願意艱辛盡我所能，求能知你，時常能遇低點你，我要這個世道愛着你，愛着你，有着你。這是我一生的福氣，尋獲到你，唯願能共你相戀一世，與我走到白頭，也是你。